距离我们第一次见面已经过去了8年。小时候其实我挺烦，你每天都绕在我身边转悠。江皓月哥哥你好，我叫陆苗，你可以叫我苗苗，你以后就多了一个妹妹了，就是我。哎，江皓月你别走啊，现在你就是终结者2号，我是1号，你被我终结了。简单的美好的，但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就慢慢习惯你每天等我一起打鸟蛋堆沙子，因为有你，所以我的童年才渐渐有了颜色。你们敢动我哥，我要你们好看。我说321，你要把我接住。一，是你的勇敢才让我被勇敢。是你让我知道，即使我的身体残缺，也是值得被人珍惜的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看雪落在地上。不知不觉，我们两个人都已经长大了。原本以为我可以一直是你的哥哥，是你的邻居，是你的朋友。我们可以一直一起上下学，一起玩耍。你眼睛也挺大的。你把这个拿着，这个可以保佑你逢凶化吉的。小时候听老人说，世界的尽头是大海，所以我想把最美的大海、最美的落日送给你。感谢你陪我那些。